would've thought we're doing fine with no one better beside me. No, no, so baby, baby, where did you go? If you could read my mind. 新郎新娘们往后退一步，然后呢，正心站在我们的老婆慧玲的后方。今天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，先将我们老婆的眼睛先遮起来。我们没有捧花线，所以我们要玩捧花大风吹。这边呢，我们新朋友，我们先围绕着新人围一个圆圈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先围绕哦 ，OK。待会当 Sandy 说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先向右手边转 ，OK 吗 ？OK 好，我们一样绕着我们的新人，最后对比喊停的时候，就是我们要得产生的，知道吗 ？OK 好，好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怎么大家脸色那么凝重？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先来玩玩看，好不好 ？OK， 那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3、2、1开始，好不好？幸福倒数3、2、1，开始。 That I look back, but you never look back, and maybe we could talk it through. 开始向右转，向右边转。大家很紧张，对不对？因为呢，我们的新娘子等一下要脱皮哦。停。 I never saw the sign. Open up your eyes and recognize. 好，等一下，尴尬了。我们这位好姐妹才走到2步。好，我们的慧玲见真眼。既然是这位好姐妹，当然刚刚是测试而已，有没有让你松了一口气？有哈，吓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刚刚呢是我们慧玲的前方，接下来就刺激了。接下来第2次正式来，前后左右、左前方、右前方都有可能，所以要让我们的新娘子开心的选择她的正方位了，好吗？那我们换个方式，刚刚向右转，现在向左转，所以我们一样自己数灯，好不好？一样自己说开始，我们就要开始等哦。预备，开始。 哪个方向是你想要送给他捧花的方向？左方吗？左方是我左方，也是慧玲左方，所以是这一位小姐哦。向左转，看一下是哪位？哇！恭喜得到我们的幸福捧花。当然，现在呢是妹妹们，哇，妈妈要加油，因为。 接下我们姐姐的捧花，代表有可能有可能是下一对的新人。其他好朋友先等一下，因为我们要准备小礼物要送给你们。我刚刚看到这位朋友长排了一口气，他有放松一下。好，我们先请我们的新郎、我们的正新来把我们的小礼物送给我们的好姐妹。好，一样，我们等一下要拍个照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往前站，往前站，已经没事了，大家没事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发礼物喽。好，一样，我们呢就是左边4位，右边4位，新人在中间，那我们来拍个照，好不好？好，捧花得主在我们的身旁，好，我们好姐妹，我们多分2边，好不好？左方我们再2个过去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要将礼物秀出来，然后眼睛看前方，我们围绕一个圆弧，好了，往靠近一点，好不好？好 ，OK 吗？